好，那下一个我们要讨论的是，如果在进阶的话，我们又可以做什么样的处理呢？第一个，我现在呢可以把cloner 这边的 node 从 linear 改成别的形状，比如说我选 radial， 比如说我选其他的 grid array， 选其他的像object array。我现在呢先选radial array。那在 radial array 里面呢，我现在可能还要再做一些其他调整，才能调成我要的一个形状。那在这边呢，这个 radial array 呢，第一个我先调整它的 count。复制出来的这个阵列的数量，我现在数值把它调到一个大概的数值。再来呢，我现在需要做一个调整呢，就是它的 radius， 我要把它调大一点。调大一点以后呢，再来是一个方向的问题哦，因为它现在 plan 呢是 sy， 我可能也许我是要 yz， 或者是我可能要 xz 之类的啊。那再把 radius 的数值呢，可能也许再调大一点。OK， 好。那也许，现在效果似乎就又出不来了。我们现在呢，再继续做调整。radius 调大，再来呢，我现在可能也许给它一个 taper 的一个 multiplier， 所以这边现在去找一个这边是一个这个 band deformer， 我现在必须要先delete 它。我这边呢要找的是 taper。OK， 那 taper deformer 出来之后，现在呢可能要先把这个 cloner 先自己做一个 group 的动作，所以必须按滑鼠的右键呢去找群组选项。好 ，group 完之后，我们再把group 完之后，你会看到这里有个 null object， 那我们要把 taper直接呢用拖拉的方式放在 null 下面。那放在 null 下面之后呢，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这里有像 strength， 还有像是我们这个好像我们目前这个 taper 的 size 太小了，所以数值要把它调大一点。OK。好，这边也许我回到 cloner 这边，我再看一下在basic coordinate object transform effector， OK， 所以现在是在 sound 这个地方，它的 parameter 的 scale 可能也许我再调大一点。好。好，然后呢，我现在呢点taper， 我把 strength 整个数值再调大一些，曲度好像也可以再做一点调整，甚至整个 taper 是不是也可以稍微做一下位置上的调整 ？OK， 最后呢，在 cube 这个地方看一下我们有没有什么东西可以做调整的啊。Scale x y z y OK， 现在调好像似乎太晚了。好，然后呢，我们现在呢要让这个 taper 做旋转的动作，所以我现在呢选取 taper， 选 taper 以后呢，你可以看到这边会有一个 rotate HPB。那我现在呢，绕着在这个地方做旋转 ，OK， 所以这边应该数值要设的是180，刚好让它颠倒。再来呢，我把 taper 里面的它的参数啊，它的比如说曲度好了，可能再做一点调整，稍微调一下它的位置啊。
OK，strength 可能再大一点。OK。好，接着呢，我们现在要做的是让它变得再有一点球体的形状出来，所以必须在 modifier 里面呢加一个spherify 这样的一个 modifier。那 spherify spherify 加了以后呢，现在要把 taper 下面再加一个 spherify， 所以你必须要用拖拉的方式放在 taper 下面，因为这也是一个运算的一个顺序啊。那这边可能再拉一次好了，再拉。OK， 这个顺序要再改一下。那调整完以后呢，现在要调的是它的 radius， 它的半径大小。OK。那半径大小之外，在它的强度也要做调整啊，强度做调整。然后呢，我可能稍微这样拖拉一下。OK。OK， 好 ，spherify 好像可以再稍微做点调整。OK， 好。接着呢，现在我要加上乱数的一个 effector， 在 MoGraph 里面的 effector， 我们现在去找 random effector。OK， 所以这边现在有个 random effector。那这个 random effector 呢，它一样是要拖拉下来的。那它拖拉所放的位置是在我目前这个 cloner 里面，所以这 cloner 里面的 effector 目前我们看到的是只有 sound， 你现在必须要把 random effector 拉进去啊。OK， 那我们就这样直接这样拖拉进来，所以这边现在多了一个 random effector 在里面。OK， 那多了 random effector 以后呢，我们现在再看这个 random 的参数，它目前呢是 position， 预设值是 position， 里面有作用的。那如果说我现在修改 transform mode， 从 relative 把它改成absolute。这边呢再调整一下它的参数，比如说 position x、y、z， 我现在把 position x 改成0，y position 改成10 ，tab OK， 在z position 调成0啊。我们其实可以看到现在好像已经有一些变化出来了，在下面这个地方。所以其实我似乎可以再让这个数值的变化再大一点，在 y 的地方。然后再来是 scale 这个地方现在打勾之后呢，我们现在让它在 y 轴方面呢有一些乱数的效果出来。OK， 再来是也许看 rotation 是不是 rotation 可能先不要好了。好，再来呢，我们在这个播放一下好，现在目前没有什么作用。那再来是要调我们的Sound Effector 里面的 Color Mode 它本来是 Off 的状态，我们现在可能对它的 Color Mode 去做一点处理啊。从 Color Mode 里面本来是 Off， 把它改成 On。改成 On 以后呢，再是它的这边有一个 Weight Transform 数值稍微做一点调整。接着呢，我现在点选Cloner， 在 Cloner 里面呢，现在我要找的是 Transform 里面的数值，它本来是没有颜色的，我现在把颜色稍微做一些更改，比如说我稍微调一点颜色出来 ，OK， 修改一下它的颜色。再来呢，我们在 Blending Mode 里面呢去做调整。
就是我回到 Random 这里去找 Color Mode， 设 On， 然后再来呢是它 Blending Mode， 可以设 8， 可以设 Substrate， 可以设各种不同的 Multiply 等等。那我现在可能用 8之类的啊。OK， 好。我们这时候在做播放，其实会发现已经有效果出来了。那其实刚刚会出问题是，刚刚在这里呢去做了一些设定，导致它后来其实不会动。那如果需要做调整的话，其实你可以按右键做重置的处理啊。你如果把它 reset 之后，其实它这边我刚刚是做了一个 reset all， 把它 reset all 之后呢，再把这些参数呢可能自己再做一点调整。OK， 你可能可以得到一个比较接近自己想要的一个效果出来。